当比特币在7月3日亚洲盘出站稳时，85万美元时，市场正经历近1个月来最激烈的多空角力。周三价格一度上探10.9万美元，却在日内回踩时52万美元支撑位。这种冲高回调的震荡走势，恰似加密货币市场在宏观经济与政策博弈间的缩影。截至发稿，比特币离历史高点仅差2%，但衍生品市场的谨慎情绪却给这波涨势蒙上一层迷雾。期货溢价低于5%中性水平，期权偏度指标徘徊0%，显示交易员对突破行情仍存疑虑。多空博弈背后的3重矛盾：一、流动性扩张与衰退担忧的对冲。欧元区4月 M2 货币供应量同比激增7%，叠加美国6月 ADP 就业人数减少3万，宽松预期一度推升比特币避险属性。但特朗普政府威胁对日本加征30%关税，欧盟酝酿贸易反制，让全球贸易战风险骤升。市场对经济衰退的恐慌压制了杠杆多头需求。二、机构乐观与散户撤离的割裂。渣打银行高调预测比特币年底冲20万美元，称企业金库购币量 Q2 达24.5万枚，与 ETF 资金流入将打破减半后下跌历史规律。但中国市场稳定币溢价数据却敲响警钟，泰达币对人民币出现1%折价，为5月中旬以来最大幅度，暗示散户正加速离场。三、政策窗口期与市场规律的角力。7月将迎来3大关键节点。7月9日关税谈判截止日，7月22日加密货币行政命令期限，特朗普可能签署的3万亿美元赤字预算案。Land 分析师指出，这些政策变量可能放大市场波动，但当前杠杆率可控，现货持仓仍具韧性。20万目标是狂欢预告还是风险警报？渣打强调，本轮周期与过往减半行情的本质区别在于机构化叙事。当企业财务部门将比特币纳入资产负债表，当美国可能通过稳定币法案，传统金融与加密货币的边界正加速消融。但历史数据显示，比特币在突破前高时往往伴随剧烈洗盘。6月11日试探11万美元时，期货溢价曾短暂触及看涨区间，随后却迎来深度回调。如今相似的技术形态再现，投资者正面临两难选择，是追随机构压住趋势性突破，还是规避政策窗口期的波动风险。